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丹洛，又到了一个月一度的 Steam 月鉴赏单元。这单元我会帮大家整理出这个月值得关注的作品。那十月份的游戏上市量出乎意料的少，可能是到年底了吧，大家都在过圣诞节或者吃火鸡。好了，我们就来看看十月值得关注的18加4款游戏。首先，第一款太空空战射击游戏《Quartz》，售价为568元。在宇宙中有一种邪教荼毒众人，而其中让人闻之色变的首号邪教战士，突然有一天叛变了，来反过来对抗邪教，变成了邪教头号通缉犯，与联合抵抗军势力来拯救饱受压迫的宇宙，展开主角的赎罪之旅。那游戏是充满快节奏的空战游戏，里面拥有强大且独特的武器，独有的战斗升级与漂移机制，借此充分发挥各种神奇的技能、超感官与念力，也得探索各种奇异位面与毁坏四散的太空站，进入黑暗新世界，解开重重谜团，面对各种冲突，最后来到邪教首领大先知的面前。是一款兼具剧情与画面华丽度的游戏，对空战系统有兴趣的玩家可以试试哦。风格独特的末日游戏，进入宛如平行时空一般的迷你世界 Quit the Snail， 售价为318元。你将操控一只蜗牛，一只喜欢到处惹是生非、老是醉醺醺、会拿手榴弹与枪械攻击的蜗牛，而突然世界逐渐遭受污染，原来罪魁祸首是来自于被污染的阔鱼。于是你将拿起枪械来去找出世界深层的秘密，拯救这片大陆免于最终的毁灭。不过你当然不会是孤身一人的，你还有害羞刺猬、巫师乌龟、忍者蛙等伙伴来协助你。在每次任务结束后返回家园休息时，就可以储存资源、升级装备，与同伴发展友谊，了解他们过去的故事，将逐渐的来到新区域，直到挑战最终 BOSS。极具风格特色的机甲美术 Wolf's Drive， 售价为268元。游戏玩法是视觉小说加上回合制策略，而在这硬派机甲动画风的作品当中，讲述着三位朋友的故事，而这三人全都是犯罪同伙，直到某一天遇到传奇机甲牛仔的邀请，再次参加世界级的锦标赛，三人分工其职，分别担任驾驶员、维修师、经纪人。那赛后之余，为了维护机甲的性能，也得巡回各城市挑战世界各地的机甲好手，认识每个城市的人们。那战斗系统蛮特殊的，是采用多血条的形式，机甲头一个血条，双手各一个，身体核心也一个，如果身体血条没了，那就输了，将来去策略进攻。需要一直死，一直死，非常 hardcore 的 Lane 战士恶魔城游戏 Eternal Lattice， 售价为438元。这是一款手绘风格且具有高度挑战性的作品，在这非线性的动作平台空间中，拥有16个充满特色的区域来让玩家探索。而看画面也知道，各种瞎小关卡设计中的瞬移来瞬移去，对于技能出招的时间拿捏得要非常精准，而面对 BOSS 战的进攻，也得从各种针对性的弹幕中来反击才行，非常的艰难。不过好险游戏有设计天赋系统，应该能够大幅的缓解难度吧，非常适合给高手玩家挑战哦。自由度很高的沙盒游戏《部落与弯刀》，售价为268元。这是一款带有异域沙漠色彩的半开放世界作品，你可以在这世界中扮演各种角色，用属于你的方式来决定世界的走向。那游戏最为特殊的是，一旦你经过一些事件、一些抉择之后，都会在规则演算下来产生不同变化。那这作品也被誉为简化版的骑马与砍杀，原因在于只要你扫荡了盗贼据点或某个阵营，你就能拉拢其中的 NPC 来加入你的队伍，而每个 NPC 伙伴都能够自行来深度培养，都能获得经验，都能升级配点，进一步成为更强伙伴，来打造出你所认为的最强队伍。而闲暇之余，你也可以解阵营任务、练等、学技能、学天赋、刷 NPC 的好感度等，是款自由度很高的作品。
新一款四人合作 FPS 恐怖闯关游戏 GTFO 终于正式推出啦，售价为1190元。那游戏中玩家将扮演囚犯所组成的队伍，因为被典狱长给坑了，而不得已前往极度危险的地下深处来带回目标物品。那在这地下深处当中，拥有许多危险的人形生物分布在各地区，玩家必须沟通好每一区的进攻方式，每一个敌人该怎么以最少资源来打倒，才能获取最高的投资报酬率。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因为里边的所有生物都拥有超高火力，所以大多我们得潜行深入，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来快速击杀，防止敌人呼叫同伴。因此比起其他如 L4D2 或 B4B 等同类型的作品来说，更加吃重沟通与团队合作。那游戏里玩家可以携带同样的枪械以及限制拥有的特殊武器，像是狙击枪，所以玩家需要沟通好火力分配，然后开始任务。这边插一个不是广告的小广告，目前我在Twitch那边开台，我有举办一些活动，每个月月底会挑一些游戏拿来抽奖，而一月所要抽的游戏有金奖作品是《地平线：期待黎明》，银奖则分别是《毁灭战士》与《邪灵入侵二》，铜奖则是一些优质的小品游戏。只要来我Twitch频道看台，就能累积忠诚点数，而使用这忠诚点数就能兑换这个月的抽奖资格。换句话说，你看台看越久，挂台挂越久，就能拥有更多的抽奖名额。那我不确定这些游戏够不够分给大家，因为我看台总人数都是个位数以下居多，我是觉得够分啦，所以一月就稍微观察一下，如果看台的观众太多的话，我二月就生出更多游戏来抽给大家这样。那我目前大约都是晚上八点开台到十一点多，如果有任何变动或者是请假之类的，我都会发在 Discord 群组，所以说多多来看我的台，找我聊天也是可以哦。终极的上帝沙盒模拟器 World Bus 售价为318元，目前还是 EA 阶段。那这游戏是在玩什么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当个上帝这样，你可以创造出一片大地，放置四大文明，人类、精灵、矮人、兽人，在这边放一点点人类，在那边放一点点精灵，种一点点树，在这边放一点点动物，然后随着时间的发展，各大种族发展出了自身文明，你可以不用理他们，就从上帝视角从旁观看就好，或者也可以丢个龙卷风、闪电、巨龙、鼠疫等来毁灭文明，来间接的平衡下各势力，当个称职的幕后黑手。很像汪大巨像的战斗风格，以渺小人类之姿来挑战巨人。Play for the Gods 售价为895元。我记得这游戏 EA 有一段时间了，我 EA 阶段就买了，然后到现在还没开口。那这是一款开放世界冒险游戏，你将扮演一名孤独的英雄，被派往冰冻世界的边缘，探索永无止境冬天背后的奥秘。那在探索之前，生存就是一大难题，因为你仅有一套衣服而已，因此你得寻找食物、生火、取暖、休息，击倒敌人来制作更为精良的武器，接着来去寻找永恒冬天的秘密。但途中会有各式各样的巨大野兽，地上站的、天上飞的都会来阻挠你，为此你得做好准备，击倒他们才行。非常非常不适合在 YT 上介绍的游戏，但题材很特殊，所以我姑且大略介绍一下。Space Wargame Trading Simulator 售价为318元。你将身在诡异且不断演化的宇宙中，担任中间人来买卖交易器官，在这拥有特殊美术绘画之下，来掌控由器官所构成的外星资本主义。那起初你可以从买家得知消息，说要什么类型的器官，再从自由市场上来快速购入，来完成这场交易。而随着后期局势发展，买家所要的器官种类越来越细节，比如血型、品质要相符才愿意购买，难度也越来越高，或者也可以囤一些器官起来以备不时之需。不过这些器官可能会互相吸血强化，甚至爆炸成了恶心碎块，所以该如何管理好器官也是重要课题之一。
这个是双手模拟器 Heavenly Bodies， 售价为318元。那这是一款关于宇航员物理的作品，你将身在一个个科学研究太空站上，身负重责大任，背负许多任务来完成众多事件，而你却只能利用双手来前进工作，像是用双手来维护精巧的太阳能电板、浇水或者是调整无线电发射器等，操控起来需要一段时间才能习惯。那游戏的物理系统也做得非常出色，你拿起灭火器啊、汽水罐啊，都能利用气流来做移动，完完全全的符合在太空上的心境。那这作品也支援多人合作，可以两人一起开开心心的来维修，感觉起来是一款非常欢乐的作品呢。到了抉择的时候了，你该拯救哪个文明，又该放弃哪个文明呢？ The Cartum 售价为318元。黑暗势力正在朝地球迫近，而唯一能够拯救地球的人就是你，但遗憾的是你目前正在银河系的尽头流浪，而在赶回地球的路途中，你结交了志同道合的伙伴，但敌人却也不断增多，想要拯救所有人是不可能的，救出谁、留下谁、牺牲谁，一切全凭你的选择。而在过程中，你也得赚取金钱来生活，或者回应救援信号来认识他人，也可以探索扫描到的行星来开启支线任务。不过免不然的有可能遭遇战斗，所以武器的升级强化很重要，战斗后的维修也得做好，是一款很不错的冒险作品哦。最近评价很不错的小黄油 Last Fine 售价为82元。那这小黄油是结合了桌面宠物与三款小戏合并而成的作品。那可能会有人不知道桌面宠物是什么东西，简单来说就是有个生物生存在你的电脑桌面，你可以跟它做一些小小互动，算是很偏门的东西吧。我只在小时候看到过桌面宠物而已，没想到如今竟然有人会加到游戏里来，真的是很有创意。而故事背景是在讲说，突然有一天有一位美少女出现在你的电脑桌面，并告知你残酷的真相。原来在未来，地球因为人类而毁灭，而他透过茫茫人海寻找到你，就是希望两人一起拯救世界。那这作品的游戏性也出乎意料的高，价格也很甜，喜欢小黄油的玩家们可以试试哦。硬派的拟真战术游戏《雷霆一号》售价为318元。背景设定位于苏联瓦解不久后的90年代，我们将加入一支精锐的特种部队来阻止恐怖组织的行动。那游戏里共有9项战役任务可供挑战，而不管是哪个任务，全都是以四人合作为宗旨的合作模式。单机玩家会配发 AI 队友与你并肩作战，所以可以不用担心说一个人没有办法玩之类的，但还是建议有朋友的玩家一起玩啦、感觉玩起来会蛮欢乐的。那游戏也非常硬派，开局该带多少弹夹、手榴弹等都要分配好，而你也不是英雄，可以无脑冲在前方疯狂开无双来收割，最好在攻坚之前探查周遭情况，与队友沟通好先丢颗闪光弹再冲进去吧。中式恐怖悬疑解谜游戏《纸嫁衣》售价为152元。婚礼拜堂之时，新郎转向新娘，发现她原本身穿的红色嫁衣变成了白色的纸嫁衣，随后莫名消失。玩家将扮演新郎，在寻找真相的过程中，不断遇到诡异事件，逐渐了解到关于新娘家村子的黑暗风俗，以及一段尘封已久的恩怨。那在这过程中，玩家得要破解重重机关，解开一道道精心设计的谜题，逐渐接触到那消失的新娘。那游玩时间并不长，约莫3到5小时就能玩完。战棋回合制结合了卡牌类 LOG 作品Flying Spaces 售价为378元。这是一款拥有特务片电影的氛围运镜，独特的美术所带来的独特打击感，那所表现出来的动画真的是令人心旷神怡。那在这狭小空间当中，玩家必须从200张卡牌之内来打造出属于自身风格的流派牌组，也可以利用周围环境推倒敌人或者是摔飞出去来打败对手，然后训练新的卡牌，升级原有旧卡牌，持续找到一个完美组合，使出不断强化的动作，摧毁世界各地的犯罪组织。满满的子弹，满满的弹幕，刺激哈扣的动作游戏《阿菊飞》哦，售价为268元。玩家需要与不同怪物战斗，并收集掉落而来的素材，来打造出强大的装备。虽然每一把武器的攻击模式只有一种，
但游戏里边的武器种类繁多，使战斗方面还蛮丰富的，而且还有徽章系统可以装备，每个徽章都有不同能力，使战斗变化性更加提高。那稀有的徽章存在于各地的祭坛，挑战成功就能获得。而游戏想要变强的方法，只能从装备着手，以及打倒 BOSS 获得血量提升奖励。换句话说，想要持续变强，就得要到处挑战才行。中世纪多人龙战游戏《世纪灰烬时代》售价为免费，不过官方也承诺过，未来里边付费的东西就只有 skin 而已，不会贩售影响平衡的道具。那这是一款快节奏空战游戏，玩家可以 3v3 到 6v6 的来对决，随着游玩时间的增多，就能掌握越多职业与飞龙。那这作品看预告片感觉很帅，酷酷的飞龙喷出去的魔法，各种五光十色特效，真的是非常下趴。但我看了一下 Steam 留言，了解到这算是蛮 hardcore 的一款作品，非常强调吃技术与合作，只要有人在雷，那倒团几率非常大，就是会被别人吊打。换句话说，喜欢空战 PVP 的玩家，这款应该非常适合你哦。多人合作的机甲类 ROG 游戏 MBO 售价为378元，目前还是 EA 阶段。那游戏里边有多达12位角色，每个角色的操作手感都有或多或少的差异在，像是技能的不同、远程近战的攻击方式、近战啊垂直敲人、带拳套揍人、远程啊狙击、双枪攻击等。每个职业人拿的武器种类蛮多的，而且每次关卡通关的时候都能拿到好礼3选1的强化，让你每一局的体验都会有所不同。不过目前似乎平衡方面上有些问题，单人打不过，多人只要有人在雷也是打不过，运气太差拿到奖励不好也还是打不过。不过目前还是 EA 阶段，游戏核心我非常看好，只要平衡数值调整好，那一定会是一款非常强大的作品，期待未来游戏的更新。好啦，18款游戏介绍完了，接下来来稍微聊聊剩下我觉得蛮有意思的4款作品。首先第一款高木同学 VR 第二学期，售价为248元。我一般都不介绍 VR 游戏的，那为什么我会介绍这作品呢？因为我看到我被闪瞎了，我觉得不能够只有我看到，我一定要介绍这款给你们。在里边你们可以感受与高木同学的卿卿我我，体验着青春恋爱的酸臭味，看着这色情儿童久久不忍自己。然后是富翁工厂式豪华版，售价为849元。经典的富翁工厂系列，原本出在 NDS 上的作品，如今移植到 Steam 上了，评价也还不错。喜欢富翁工厂的玩家们想要重温一下儿时回忆的话，这边就有一款哦。国产自制第三人称动作射击游戏《漂移羽毛的重量》，售价为334元。那这是一款快节奏的动作游戏，玩家可以利用钩索体术来穿梭在各废墟残壁之间，并与敌人战斗，解开通往下一层关卡。而最后就是《真三国无双八帝王传》，售价为1790元。而这一代帝王传评价非常非常的需要打磨，而众多系统被玩家评论为很极乐，或者是介于有点极乐之间。简单翻译来说，就是系统并不是说很完善，所以想要购入此作品的玩家最好再多等一段时间，等光荣更新之后比较稳定一点再来玩哦。好啦，12月月见商影片到了一个尾声，很抱歉录音的时候严重鼻塞失声，我听我的录音品质都听到快要中风了，但太晚做的话12月就将一去不复返，只能勉强制作了。我讨厌冬天会鼻塞。好啦，那年底了几乎没有什么大作，但小品游戏厂商一如既往的有朝气，希望未来能看到更多优质作品，而新的一年也请各位多多指教，非常感谢你们的支持，祝各位新的一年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。那我是当肉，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啦，大家拜拜。